在几个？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。搜救队员抵达现场，身上有救生衣的这名男子手紧紧握拳，表情看起来相当痛苦。原来他是后刺室次长黄佑明。他需要担架，不同于曹静平等人还能站立，需要担架的黄佑明身受重伤，送医时也被捕捉到牢牢固定在担架上。隔了一夜，他持续留在加护病房里观察。他有胸椎的第十二节、腰椎的第四节、第五节的压迫性骨折，但是并没有伤到神经，我们的脊髓。另外他有左侧的第七到第十肋的肋骨骨折、尾椎骨骨折，还有两边的肺轻微的挫伤。院方表示，虽然黄佑明是伤者中伤势最严重的，但不论是四肢活动、还有意识和呼吸都相当稳定。他们身为军人都非常的坚定，所以他们非常的稳定啊。但是我们也会请我们的精神科医生跟我们的心理师来访视他们。后刺室次长黄佑明是海军官校77年班，曾历任192与124舰队长，去年7月晋升中将，没想到才过了半年就遇上事故，所幸死里逃生，成为生还5人当中的其中一人。记者许志明、谭若仪、S苗组台北采访报道。